徒儿花颗心，为师送你，印在土的心，永不离弃。当痛苦，考，不考。讲师，各位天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后学学习晚上的诵经，恭诵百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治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。孝子谢氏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轻则莫回言。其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无路皆由孝至德。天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落孝来又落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同人就劝孝，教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出孝入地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散体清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
笑容满面澄清颜，父母双全正一笑，笑思关怀平安。赶紧要来光阴快，亲有我笑寿有天。生前笑方为笑，死后尽孝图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味甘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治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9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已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1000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1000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钉。云雷震开物极伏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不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元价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
保佑乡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竖青珠二挂甲兵。搭救援人乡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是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礼乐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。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恭诵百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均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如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言。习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等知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由孝至得，天将孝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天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法孝卷，孝父孝母孝祖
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和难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辟自然安。亲在孝知孝，亲子之孝，孝在心孝，不在貌；孝会实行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，全家乐；孝子治国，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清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宜为孝，忍让二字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是鳏寡亲引单，赶紧到来当应亲有要受有颠。生前能孝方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好，孝敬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贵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是根源。灭谋善也是孝，孝仗国力超久天。大灾道无大灾孝，孝以无穷孝边。此天欲不离孝，离孝人颠倒天。念的是天天的孝，念得变万孝全，千变万律常常念。消灾弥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以汝灵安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安心地，大正是川王桃心。天灯收圆挂圣号，当代时至点神兵。安金柱前贤，请把麦克风关掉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连圣教归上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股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混元鼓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。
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我。多多今年去超生，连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元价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侧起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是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位前贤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姓氏子赵陈长美香明，，姓女洪诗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愿诵将以经上诵功经德功德功转成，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回向于祖祖先，先，回向于父母，
回向于回父向于母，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恳向叩请于子女，恳叩恳请叩辞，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月萨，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祈求战争争止止息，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世和界平，和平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祈求上天普祈求降上甘霖，天普降甘霖，国泰民安，国国泰泰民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点燃师各位前贤，祝大家有个美好的夜晚，感谢慈悲，晚安。感谢美香领任导读，也感恩哦，感恩哦，大德们一起诵经，晚安。各位点燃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感恩处长慈悲啊，感恩王爱护领护领任任晚安，晚安，优秀的前思贤婷晚安。晚安晚安，感恩啊，感恩前贤慈悲，晚安。高老师晚安，哦，优秀的前线，晚安。哦，感恩啊，感恩各位领任啊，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领任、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哦，领任晚安。